是你都没有上去过楼上？没有上去过，但至少楼下是也推出来的，至少你电梯没有悬空，没有悬空。不然它后阳台真的比例上呢，我觉得真的有点太大了。它的后阳台比它的客厅大，可能应该大一点倍哈。啊，一倍吗？对啊，差不多啊。你看它这一组这样。L 型也差不多是沙发的大小，对，还蛮大的。也比它前阳台大，对。前阳台太大的话呢，代表什么？代表是你有很多的状况都是完全是填不满的，你会一直觉得不够不够。例如说吃东西也觉得吃不够哦，然后呢赚钱，但钱没有人在嫌少，钱多的啦，我就觉得说赚钱啊，然后填什么就已经不满足的心态。所以在这边的话呢，你会。就是生活久了会觉得很辛苦。可是后阳台大不是表示后代子孙会很舞台很好？对啊，会很广吗？其实呢，太大也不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太大的时候呢，会让这个小孩呢眼高手低，有时候会打高空嘛，他没有办法很务实。对，其实呢，因为应该说怎么样分大小，应该说前阳台跟后阳台比例呢，要么你要一样大，要不然就是后阳台稍微小一点，前阳台大一点，这个才是符合风水的原则比例。但是因为它这个后阳台真的太大了，你们家大反过来，对，后阳台比较大，前阳台比较小，对，而且前为阳后为阴嘛，所以呢，整个家里的阴气呢都会整个上扬，阴就代表女生嘛，对，所以家里的男生呢，可能就是要么就很乐天。然后呢，就是有一餐是一餐，还是很天，对，天开心，天开心。对，因为像这样这种情况的话，他每个人个性不同嘛，对，哦，那也有可能，如果他运气比较不好，可能。这个孩子可能他就不太爱工作，也会有这样的现象，也会这样，就要应对每个人的个性。那我有什么样风水的方式可以把这个磁场，对啊，磁场稍微交换一下？对，其实如果说后阳台太大的话呢，我们当然可以用一些橱柜的方式，摆一些橱柜，或者柜子呢，让他感觉这个空间是没那么空旷的，这是实际的方法。或者是呢，我们可以在后阳台的地方可以放一个，如果你觉得你的孩子或先生太过于安逸了，你可以放一个流水盆，让他有动。例如说看方位嘛，你可以在后阳台，例如说东南方，或是西方、东方的地方，你可以放个流水盆，因为每一个空间都有方位嘛。那这三个方位呢，你只要放个流水盆，让你的后代子孙的气息呢，可以在一直滚动滚动，它自然也会比较积极一点。而且你到底是有多旺，可以跟我们分享，我们是批判一下，羡慕一下。对呀，你中乐透吗？就尾牙抽中蛮大的奖，二奖，然后还有董事长特别奖，都是现金。哇，现金可以问多少吗？3万多。哇，那我想知道中奖几率是公司是很多少人？多少人？几个人？我们公司是20几个人。然后只有你奖大奖就都被你抽走，这样二奖就还蛮大包的，都被我抽走。哎，这运气是很好哦。那有拿出来跟大家分享吗？是啊，啊，你有提出来开不？我提出来听，还是自己花掉？就他之前没工作的时候就都花我，就 cover 掉。对啊，我们都是一起花的。是啊，是啊。所以你看哦，中了这些奖没有办法拿来享乐，要贴补家用，感觉是有点闷啊，所以要全家人都旺，然后把漏财的这些格局啊，对，补掉，否则保证永远都会停不满。对呀，因为像我也还很纳闷啊，奇怪这个餐桌你怎么会餐桌放在后阳台？当然，现我们走进来的时候觉得还蛮合理的，是因为突然现在醒了，你知道吗？沉溺在他很开心的那氛围当中，突然有点醒过来，说：“哎，不对啊，这里是后阳台，因为你搁在爬沙，对啊，你在那边晒衣服，对不对？然后怎么会餐厅放在这里？这个餐桌放后阳台会没有什么影响？其实呢，就是让这个食物呢变成比较多一点了。对，那这个多呢都是架空的，就好像呢你感觉就是三商老是在外啊，所以你的那个钱财永远都不会聚，一直在外面，一直在外面的感觉。有，反正就是有事让你有钱花了。很有道理。对，而且那么多人要来吃饭，要买很多东西，就有这个洞又有那个洞，然后都补不完的洞。对，我先生的手机跟机车都是过保固一个月就坏掉。保固一个月，对，就机车只要一过保固，就是人家在保固期以内坏掉可以换新的，有没有？保固了就像只要保固期过了，它就坏了，又坏了，一个月内就坏。他曾经想说去多去庙里面走走之类的吗？他有啊，他之前有去什么？又有人说他有什么那个叫做什么好兄弟吗？还是冤亲债主？冤亲债主，我觉得这个有当下就人看物件，鬼看空物件，这个是恐蒙啊。所以是有这样子的迹象吗？就那个老师是说他有这个迹象，所以他去庙里面。
面有去那个这一盖吗？对，有去那个我因为我不太懂那个叫什么，就总是有去庙里做过类似，对、嗯，然后有改善，有比较好吗？没什么特别感觉。还是找错了，摔到一个筋，后来那个师傅出事了，后来也是法师也摔了。哎呦呀，这个我觉得做开玩笑、啊。其实怨天债主呢，是每个人都会有，而且呢，其实就冤家路窄嘛，是啊、就是怨天债主亲就是你的亲朋好友，嗯，所以呢，你把你的亲朋好友都把它当作是每一个都是结善缘的话，自然你在这个生活当中冤亲债主就会减少很多。那其实我平常呢，真的都没有在这边用餐的话呢，我觉得餐桌或许可以选择那种折叠式的，嗯，平常是收纳起来的，收起来，对，它真的有需要用到就把它打开，这样就好了。哦，因为你有这个型的话，自然它就有这个效力。其实台湾很常见这种非常长型屋，其实也不止台湾，像意大利啊，在欧洲很多国家都是这种长型屋。那长型屋就很常有看到一些煞气是很固定的。我们请老师来做一下总整理。对，好。其实长型屋呢，最重要的就是它的采光永远都不是太好，尤其都是中段的地方，可能前段跟后段都还有点采光，但是中段呢就是一个家里太极的位置，可是采光太差的话呢，会导致这个家庭很容易就运气不太顺。是，所以呢，你只要把采光的地方用好就好了。例如说暗的地方中段，我们可以用加强，例如说水晶灯，水晶本来就有一个力量嘛，或者是向日葵的话都可以帮忙。那第二个呢，长型屋因为采光不好的原因，就会有人做天井。例如说很古，它勾扎楚哦，然后它后段的可能都会欧结天井啊，所以变成有点像那种半露天的花园的感觉。可是那种天井呢，就会造成呢这个家里的湿气变得很重，就是很古时候的做法，然后那个雨水啊就打到这个家里面，所以它整个家里感觉有点破洞的样子。可是如果你真的很想要做天井，其实是可以做的，但是不要镂空。例如说你可以运用装潢的方式啊，做一个玻璃屋啊等等的这种方式，让阳光进来是 OK 的。对，那第三个的话呢，就是也很容易变成报复屋。因为呢有些长型房呢，其实它本来没有那么长，但是因为它是加盖，后面可能因为厨房外推啊，对，所以它把那个铁皮屋越搭越后面，变成长型屋。这种包袱屋呢，都其实有点拖塞人的感觉啦，永远都是拖不完。就是会负债呀，然后有很多的尺寸的运气啊，会变得不好。所以呢，长型屋就会比较容易会变成包袱屋的现象。那怎么办？其实像这种的话呢，如果你真的想要变包袱屋，但是呢，你又想要根本解决，麻烦。如果你是一楼是包袱屋，那二楼、三楼你也一直把它搭上去。你就是让整栋都变成是加盖的，就一样，就大家都一样，反而是好的。对，但是碍于经费有限的话呢，那你后面如果真的是变成包袱的话，上面呢其实以前有个做法，就是你可以立一个旗杆，然后那个旗杆呢，例如说你可以挂天马旗，然后挂成像锥形的，有没有？像拉旗子这样子，等于说把这上面的气场呢再把它提升起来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这个长型屋它变成包袱之后，它就很容易没有后阳台。没有后阳台的话，就是后代子孙就是发展受限。是，例如说它有后阳台，它没有后门，对，有些可能很贴近的，有没有？那打开就碰壁啦，对，或甚至没有后门，对。所以像这样的问题呢，都是一直生生不息，然后这样的一个因果在循环的。那如果真的没有后阳台的话呢，你可以摆放一对铜麒麟，象征后代子孙可以熬出头，也可以摆放山水画。家人就是同心啊，对，所以我们把风水先改好，其实慢慢的你的各方面的运势就补足了，对，就会越来越好。就是也说不要就指望你，对不对？那先生也要望啊，哈，要望一起望，对不对？要指望你，太个啦，红利也艺术啦。就是对啊，不能独善其身嘛。对，就是不能说就只有你一个人望，这样你很辛苦啊，对不对？那先生要跟着一起。对啊，不容易中到二奖，对不对啊？特别奖那个洞，还要对啊，不能自己帮自己，对不对？买个化妆品啊，买套衣服多好。对啊，买一个漂亮的包包啊，犒赏一下自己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就要一起望，跟你的先生一起望，对，好不好？真会红，对啊，红红红，加油，祝福你哦。对啊。祝福一切都好，对，一切都顺利，谢谢，谢谢，心想事成，身体健康最重要，谢谢李小姐。